你接好的水龙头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？它是连轴转的，这个位置根本锁不紧，但是水龙头已经拧到底了。碰到这种情况怎么办呢？我拆开来，你来看一下，这里是内螺纹，6分的水龙头，这个螺纹它是完全匹配的，但是往上拧的时候就会出现这种情况，这个位置已经把这个螺纹全部消化掉，完全锁死了。锁死了之后，这个位置是连轴转的，不能用，怎么办？你去找一颗螺丝，用这一颗螺丝轻松的解决问题。说实话，这颗螺丝真的是帮了我们的大忙。为什么会出现连轴转呢？这里的螺纹太短了，这个螺纹太深了，所以就会出现锁不死，它松动的情况。你把这个螺丝拆掉，我们需要用到这个垫片就可以了。如果一个垫片不行，我们再多给它加2个垫片都可以。你看，把这个垫片加进来之后，你再拧这个水龙头的时候，注意看啊，这样子轻轻松松的拧2扣3扣就能把它给拧紧，它也不会连轴转了，就这么简单，非常的实用啊，这个小技巧分享给你。